这个大鱼头，这大鱼脑袋比我脑袋还大呢。哎呀，现在个小辣椒，哇！哎呀，来俩大鱼刺吧，老好了，夹着肉。放辣椒、辣号的，看到肉，让。说太过瘾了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，这太是那个可灿烂味的。哎呀，哇，爽！太住了。绝了！我的汤，这还是肉。嗯。媳妇给你留点吧。哎，这点给我媳妇留在底下这旮瘩。